快看，冰岛那片海，起飞了！这是挑战骑行冬季冰岛最靠近北极圈的那片海。这地貌有点不一样啊，弯弯曲折的公路，此起彼伏的山峰。哦吼，下完坡，然后还得接着爬。这靠近北极的海，这坡呀，这么陡的啊！看一下这一个拐角。就陡成这样，不过还好是缓坡。还有一户人家，一个农场，他们是如何生存的？没有电线呀，电线应该都是埋地里上，沿着这主干道，估计也是靠放牧为生。一半是山，一半是海，这就是靠近北极圈的冰岛。虽然没什么车，这路面这会滑吗？有的地段还是会有一点点。这边海它不属于北冰洋，但是也其实是属于北冰洋的一小部分，能丝丝感受到一丢丢的寒意。海风吹的寒意呀，冬日北极圈的太阳格外的耀眼呀。过了冬至，这太阳呢就逐步的向北半球漂移啊，这日照时间也越来越长了。在冰岛就是2月份啊，差不多8个半小时到9个小时吧，日照时间。静静的欣赏夕阳。再看一下这个冰岛靠近北极圈的地方，有一些什么样的设备啊？特别像极地啊，或者像不像火星？太阳能，在冬天的太阳能，它吸收的这个电特别有限。夏天这个太阳能特别好使，冬天的太阳能就够呛了。设备是干啥用的？这不会是储电的吧？大伙有知道的吗？这个世界特别宁静，宁静到只能感受人有自然的微妙关系。这里是哪里呢？这里是靠近北极圈的外风有点冷啊。还有车辆。目前为止，这补给是一个问题啊。这靠近北极圈，补给站、村子、镇子都特别少。火腿片、奶酪，然后这是用朱字纹版的瑞士军刀涂抹黄油到这个面包里啊，然后呢再搭配一下开水，啊，来火腿片、奶酪，这样一盖。瑞士军刀，这是德国网友孙子送的，特别的礼物。然后呢，这是火果丝，解放军朋友送的军服，满满的爱呀、特别的温暖，送给特别的你啊！延时起飞。
下前方的补给点能不能充上电。前方的补给点特别小，小到有可能只有一家店，而且好像还没开门。周末基本上都不开，小地方的店都这样。淡淡的、唯美的峡湾之晚霞，这怎么还有房子呢？哦，这是旅馆哦。不好意思，在这种冰天雪地的之地，这不是我的菜啊！我们是来挑战的，不是来贪图享乐的。哎呀，这么多贪图享乐的呀！拜拜。我看前方有没有啊？其实我的这个菜啊，或者补给应该是够的，但是没电了，都没电了。电才是最主要的呀！冲吧，朋友们，坐稳了。哦，浮华的很呐！哎呀呀呀呀呀！ When your lips are so close, well, you might be right next to me, but girl, it feels like miles. 什么？这里到雷克雅未克还有363公里，有点远哦。但是当务之急是把这各种设备的电给充上。看看这里有一个 便利店，好像还有加油站。没有充电的啊，有人在这加油了。便利店，加油站没有。我的天哪！一地就这样啊，有钱也没地花，想买吃的，想充电。 啊，有服务的地方太少了。考察一圈，没看到有充电的插座，这都是室内的。往前走吧。我这还有一个关键时刻保命的充电宝，特别小，胶囊充电宝。反正从0到80%问题应该是不大，只能这样。拍摄设备啥的，这还有点电。往前走吧。 下一个站值还有30多公里，嘿嘿，今天估计到不了，马上要天黑了，而且明天也是周末，能撑一点是一点。Let's go， 这荒野路边，然后呢有个灯，这好像是旅馆还是啥？看有没有吃的，看这个标志，有叉子。 这叉子应该是可以买点吃的，然后顺便充点电。但是这好像是没有人的，这感觉像是自助型的旅馆啊！自助型就遥控，网上告诉你这可以入住，然后有钥匙，这还有灯。 可惜呀，好像没有充电的哦。特斯拉的电车充电桩，至少还有鸵鸟吗？鸵鸟蛋吗？没有啊。想来消费，吃下饭，吃点东西，充下电，没的机会。酒店的房费一晚上是700多吧，人民币，差不多就是110美元。嗯，
顶住诱惑啊！这种诱惑还是要顶住的。其他国家不知道，但是冰岛说了，一定要说到做到。说了不要花钱住酒店、住旅馆，真的是赤裸裸的诱惑啊！这荒郊野外，谁来到了，谁不愿意住啊？谁不愿意住？我们走，继续前行。今夜的绿色极光有点妖艳，真像性感的美人。看呀，这岩石效果咋样？看我找到了什么？公路边上有一个教堂，小教堂。我们这里还有车呢，这就没人呢，是不是睡觉了？小教堂锁了，绝对锁了。但是不是来这睡觉，看一下有没有充电的。这应该不是。看到了，那有充电的，我充上了啊。这个东西，无人机充电宝设备，2小时应该是要的。极光下，小教堂，帐篷搭在了墓地旁。还有极光。极光一直都在北冰洋边上飞舞着啊！米饭好了，忍不住先吃了。太饿了，为了找这个充电的摇头。恰逢周末，又是周六，又是周日的。这2天都是各个小超市都没关门，完全没预料到，不然的话，这个周五的那一天可以多备一些像菜的，沿途都有店，还没想到周六也不开，这比看周日太少，但是搭配这火锅底料，味还是很足的。总算躺下了，这跌跌撞撞的路上，还在北冰洋之边，那至少这困难你解决一个是一个，把电解决了，然后周末的话这补给勉勉强强应该是够的，省着点吃嘛，多吃点米饭。路上嘛，困难总是有的，小的。一切也就过去了。晚安。还有这飞舞的极光，梦幻极光。